花蜜们好，我是花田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款海洋蓝甲水哦，还可以让好多只小鸭子在游泳。首先倒入300毫升的水，拿出我们大块头胶水，加入大概100毫升，在心里默念花田花田，会做出更美的效果哦。充分搅拌均匀，能有效的防止粘到容器。然后我们调一个海洋蓝，用隐形眼镜护理液加苏打水来帮助它成型。记住我们的口号是拒绝使用不安全的红砂水哦。当然如果你有卸妆水的话，可以加一点来防止粘手。这样我们一份海洋蓝甲水就完成了。好啦，甲水准备就绪，开闸放小黄鸭咯。一款夏日气息满满的小黄鸭海洋泥就完成咯。忽略小黄鸭怎么会在海里游泳这个 bug， 玩起来还是很好玩的。那今天就到这里咯，明天见，拜拜。